家好，我是 Melody， 我是沈玉琳。新的一年，别当误入丛林的大野狼，要做勇往直前的小白兔。我是王宇杰，在这里呢，祝大家新年快乐。然后新的一年呢，萝卜要多吃一点。祝你们扬眉吐气，鹏兔大展。祝你好运一整年 ，Happy to you 啦！兔年鸿兔大展，新年快乐！